大家好，我是居明鹤，今天来拆解维修嘉实净化一体机的天花板 352H300， 并且我会给出产品上的升级和建议。OK， 现在已经全部拆解了，这些是拆解的，包括底座。然后我们打开看一下，里边的话，在这个管道这边可能是漏水了，可以看到，那这个是配件。但是从现在来看，我没看到这个有没有漏水啊？等会儿拆下来我们看一下是不是这个问题。发现这个原厂的这个管子并没有破损啊，也没有坏，包括两边的这个橡胶接上之后，其实也没有任何问题。现在可以看到这个不是特别的紧，对，非常的松，基本上很容易从这个边缘漏出水。导致机器向下漏水。现在换成这个新的啊，这个是原厂的，然后这个可以看到边缘是没有凹凸的这种磨砂，那新换的这个配件是有磨砂的。反正我们现在先把这个换上，看一下还会不会漏水，把两边都拧紧。好，现在已经把新的换上去了啊，然后我们再看一下是不是这个漏水的原因。OK， 安装完成。经过一晚上的运行，现在可以看到基本还可以啊，没有出现大量漏水的问题。自己动手修复成功。352官方送出的这个配件啊，售后方面我觉得还可以啊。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外置的蓝牙加湿器联动的功能。因为机器本身由于周围环境的问题呢，离它近的地方它的数据不会准确，但是如果你有一个外置的蓝牙去连接，然后来控制湿度的话，会比较好用一些，它的精准度准确度会更好。环境湿度的控制会更精准，因为其他品牌的它也可以做到这一点。这个是升级上我觉得比较好的一个点。由于我有很多吉他的这些乐器所以需要常年进行加湿来保持湿度，所以我需要保持24小时不间断的去运行这台机器，一年四季都会去用到。来保持室内50%左右的一个湿度，来保证乐器的正常的湿度，不让它进行干裂或者变形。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它的结构，那么底下是它的一个水箱，有10升，是我遇到的水量最大的了，基本上是属于市面上。它是这样的一个结构。然后这个是它的净化一体的净化的这样的一个网，滤网，里边还有我们的一个加湿网。那么它是通过这边去连接里边的这个管路进行水量的这样的一个加湿并且通过这个上面的风扇进行加湿。基本其实结构还是比较简单的啊。那这一部分是它的水箱，它的水箱有10升，是我买过加湿器里边水箱容量算是最大的了然后这一部分的话是它的水泵它是通过4根触点进行连接的，但是这个4根触点呢很容易生锈。之前我自己清理过一次，但是清理不干净了。希望352厂家呢后续可以在这部分进行升级或者是使用一些不生锈的材料来进行连接。那厂商这边呢其实也说了会给我更换新的这样的一个配件然后到时候我也会自行去升级更换其实352售后这方面我觉得还可以，毕竟用了这么长时间也是感谢厂家的这样的一个服务吧。
这是它的加湿滤网，这个是升级之后的效果，因为它这边是加入了几根绳子，然后来拖住，避免了之前它可能掉下去之后水从旁边流出来的问题但是后面希望可以再把它升高一点，或者把这个滤网做得更高一点，那这样的话可能会更好一些。希望还有更优化的一些方案。这一部分是加湿网进水的这样的一个管子，但是它是和这个去对接的。希望后面的话呢，这个比较松我不知道使用久了会不会流水这一部分我觉得后面也可以进行优化它可能会产生这个橡胶疲劳的这个过程，导致漏水的可能性。还有一个产品优化的改进建议是，虽然现在已经支持了外部加湿器然后呢进行联动，但是数据会更精准。但是希望在 APP 里边可以分开显示内部的这个机器自带的加湿器和外部加湿器的数据。那我希望呢可以实时的在 APP 里边看到外部加湿器的一个数据，也可以按照外部加湿器的这个湿度情况自动的进行加湿的调节。但现在有个什么问题呢？如果我选择自动的话，它会按照5档最高风速然后它会非常的声音比较大，可以让我自行的去设置，比如说按照最低档，然后我可以慢慢的加湿。我觉得这个功能是非常非常有必要的，尤其在睡觉的时候，它可以自动的调节，对吧？我可以慢慢调节，而不是需要你强行的按照最大速度，用那么大的噪音，对吧？给我升级，我觉得这个是我非常需要的一个升级功能。希望352厂商后面可以优化它的逻辑。那如果和我一样有很多乐器需要常年加湿的朋友，我觉得可以购入这一款加湿器，还是比较推荐的。但是也希望厂商在各方面呢像我反馈的一样进行修复。那也感谢我在自行维修过程当中厂商售后团队提供的这个配件的支持。那通过我使用非常多款的加湿器，最终选择了352我觉得各方面还是可以满足我的希望这一类的产品可以做得越来越好。希望352的这个 H300的这个型号呢可以进行优化、迭代和升级。